各位网友大家好哈，为大家展示的是哈这个蓝点阿法罗密欧937哈，这个阿法罗密欧那个蓝点937的这个主机哈，那我们车上已经改装成那样音乐主机哈。我们看这个点烟器什么都不用，啊，整个干干净净的哈，然后为大家测试这个音效哈。看一下这个油门哈，好，你踩油门，好，再一次，好，好，看我们的声音都非常的干净哈，都不会有浪声哈。再测试这个同步性哈。好，为大家展示到这边，谢谢各位的观赏。